乎比较厉害的。有出新的，加强版。好了，准备，1、2、3。另外的风暴队成员有小百妹、鸡蛋妹、球球妹、大眼妹、甜点妹。举起你的右手，真美哥好帅气；举起你的左手 ，Crystal 真美丽；举起你的双手，风暴队得第1。按照鼓励本来。是吗？我是大力士游戏规则，2队各派1位美眉，分别站在浮垫上，并拉起绳索。谁先将绳索上的气球拉回来并压迫，即得1分。落水后可继续爬上浮垫，再继续拉，获得分数最高的队伍即为优胜喽！让妹妹们加油啦！那么娱乐队，你们要先派出谁当第一队？我觉得，因为我要先看看他们派谁。好，有策略。你们先决定来。好，我们先看看。拿在手上看一下。好了，真的牛耳妹。这个凶悍呐，跟牛一样。OK。好，风暴队的强的队友被拉下来，有没有心里非常气愤？有一点。好，那你们派出谁要给他们好看？找他了，球球。好，就另外。来，准备好没有 ？OK。靠你了，打拼什么 ？Ready。获胜！耶！我这唱好几次了。队长。好，现在第5。来，还没。你觉得你可以跳多远？我觉得300啦，和100 OK，100 OK 吗？保守，谦虚。来，给一个必杀表情。没问题。那这叫松屠杀吧？来，准备。好，1，加油！4，加油！5，6，不要给我下跪，不要给我下跪，平身，不要给我下跪。7，8，9，10。差得很远了，现在。差很远，外出强棒。谁？强棒是谁？球球。球妹，你有没有信心？有。你觉得可以跳多远？我觉得我可以跳120。10公分的。多人家5公分，多人家10公分，有点志气，好不好？现在这样子，我看你们真的要跳桃园去才会赢的，好不好？来，给一个必杀的表情。1、2、3。他们哈了5次，真的，声音已经先比人家大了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加油！球球加油！2、他手就开稳。3、4。头低下来。6，头低下来。开手来打！10，冲啊！那个方向，冲啊！现在这个距离差的有点远了，你看。对，谢谢。可怕的投票项又出来了。没错，我们现在就是要进行谁是老鼠屎的这个残酷的大惩罚 U 型卡。对，那么今天那个就是这个风暴队获胜了呢，所以呢，咱们的娱乐队就要投票了。但是这次命运不在你们手中，在他们的手中。
每两位。今天谁是老鼠屎的命运落在敌对的手中啊？到底谁会被揪出来接受残酷的惩罚呢？牛耳妹一票，你有一票。好嘞。牛耳妹2票，哎，牛耳妹表现不错哦。佑佑妹1票。佑佑妹佑2票。好，还有一位是吧台妹。哦。所以得主就是佑佑妹跟牛耳妹。好了，今天大风暴，我们到这里就结束啦，下次再见。OK， 游行台了，来喽。放声。